细说台湾是一部深受观众喜爱的台湾电视剧，汇集了众多资深演员的精彩表演。然而，最近有一位资深男星因为肺部疾病突然去世，引起了广泛关注。这起不幸的事件提醒我们，有些肺部疾病的症状可能与感冒相似，甚至在没有咳嗽的情况下，也可能危及生命。以下是5种常见的肺部疾病，它们的症状可能不那么明显，但同样需要我们高度重视。1、肺炎。肺炎是肺部感染的一种，早期症状可能与感冒相似，如发烧、乏力、头痛等，但随着病情发展，患者可能会出现呼吸困难、胸痛等更为严重的症状。2、慢性阻塞性肺疾病 （COPD）， 这是一种逐渐恶化的肺部疾病，主要症状包括呼吸困难、持续性咳嗽、痰多等。COPD 的发展较为缓慢，初期症状可能不明显。3、肺纤维化。肺纤维化会导致肺部组织逐渐硬化，影响到正常的呼吸功能。早期症状可能包括持续干咳、疲劳无力，以及轻微的呼吸困难。4、肺栓塞。肺栓塞是一种紧急情况，发生时血液中的血块阻塞了肺部的血管。虽然肺栓塞可能突然发生而无预警，但一些症状如突然胸痛、呼吸急促、心跳加快等应引起警觉。5、肺癌。早期肺癌可能没有明显症状，或者症状可能与感冒相似，如持续咳嗽、胸痛、声音嘶哑等。随着病情的发展，可能会出现血痰、呼吸困难等更严重的症状。这位细说台湾的资深男星的突然去世，提醒我们肺部健康的重要性。面对这些可能与感冒相似的症状，我们不能掉以轻心，尤其是在没有咳嗽的情况下，也可能隐藏着严重的健康问题。在出现上述症状时，应及时就医进行检查，以便早期发现和治疗，从而避免可能的严重后果。